好，过来乡亲啊，阁发生这款的代志。伫台北市有一个56岁王太太，坐社区的电梯来落楼，都提醒着厝边一个姓陈的女子，这个喙暗都爱挂好好势。想袂到对方竟然去掠狂，掠迄个米工刀甲刣30外刀，刣甲伊规身躯拢是伤，甚至出手要甲挖目睭。这管理员听到惨叫声，马上就打电话来报警。讲这个嫌犯，这个女子已经来交保，虽然并无精神方面的病症，也是甲强制送病院。警方赶到现场，嫌犯的情绪也真激动，警方唔敢大意，赶紧甲伊带转来。受害负人人方摕米工刀啊，掠30几个，规身躯拢是伤。这件恐怖的伤人案件，都发生伫台北市中山区。事发原因是因为口腔对方甲喙暗挂好。一把扯我头发，踢我，拽我，从我眼眶挖眼睛，所以造成我右眼的右上角膜破损。除了头、脚手，负人人总共添20外针，阁无包括较浅的空喙。互伊阁较惊吓的是，嫌犯虽然是以杀人未遂罪嫌上班，不过因为无钱，检察官同意伊用身躯顶的2000块自行办保转去。为什么他可以交保？那我该怎么办？事后表示，这位嫌犯才拄搬来2个多月，无人熟悉，敢若是因为事业心情无好，情绪才会这么激动。虽然无精神疾病史，透早卫生局长也是甲伊强制送医接受治疗。被害人嘛讲，含伊无熟悉，到底是安怎要动手共伤害，嘛爱继续调查。